在俄罗斯海参崴博物馆的旁边，看到没？就这么一个不怎么起眼的草坪里边，我发现了一块石碑。这块石碑哈，可能对于俄罗斯人来说不怎么起眼，但是对咱中国人来说非常重要。我刚才趴在这细瞅了一下，这上边这个雕刻哈，好像是两条龙，中间是一个猪，然后下边这里呢是写的是俄文，然后它后边呀写的就是中文了。转过这边来给大家拍一下，看到没有？中边后边这里也是条龙，看这个龙还是非常清晰能看见哈。然后这里写着是万古流芳这几个字。然后我刚才在网上查了一下哈，关于这块石碑的历史，这块石碑在这已经100多年了。你看镜头给的近一点哈，给大家看一下，100多年过去了，看到这个字了没有？这是咱们的中文字，这是月初，这个什么看不大清了，寻居塔斯石石野猪，这不是是不是猪啊？那得堵。这个是山城之风，越往下边的字还越特别的清晰。这块石碑是在俄罗斯唯一一个能证明海参崴在100多年前这里曾经属于中国的，算是一个证物。就是在1860年的时候，清朝末期，那个时候跟俄罗斯签署了一个条约。哎，这一下我有点想不起来了啊！就从那个时候开始，这个海参崴，然后就归俄罗斯管了。这个海参崴，它其实咱中国人叫的海参崴，它实际上就是这个海参崴，它是一个盛产海参的地方。崴呢，它就是一个小的一个港口，所以说就叫海参崴，咱中国这么称呼它。俄罗斯呢是叫这个地方是弗拉迪沃斯托克。如果你们也来俄罗斯旅游，这个地方一定要来。站在这里，我跟你说，你底气都足，喘气儿感觉都不一样。这个位置是在哪呢？哈，如果你们想来看这个石碑，然后你们记一下位置，这个是在俄罗斯海参崴军舰博物馆潜艇的后边，然后就在这个路边上，这个石碑就在这里，特别的好找。